大家好，歡迎收睇5月26號星期三嘅收市個 round，像我陳以提同大家總結港股概況。人民幣離岸價升到去近3年嘅新高，港股續強重登29,000大關。恒指裂口高開145點，一舉收復到29,000大關。午後最多上揚351點，創到4月尾以嚟嘅新高，收報29,166點，升255點，升咗0.9%。國指收報10,855點，升62點，升0.6%。科指就收報8,072點，升68點，升0.9%。大市成交金額1,643億元。先睇下重磅股份表現。港交所同友邦分別推升1.7%以及0.6%，匯控就跌咗0.2%。科技龍頭股份集體向上，騰訊獲得大和唱好，並且指明係行業嘅首選，股價收報618蚊，升1.3%。小米首季嘅純利增長2.6倍，智能手機業務嘅收入就按年提高近70%，股價創到28個半嘅一個月新高，收報28個1毫半，升1.4%。美團升咗1.1%，阿里升0.5%。不過阿里健康嘅業績就未如預期，以5.7%嘅跌幅喺藍籌之中墊底。內需股份向好，尤其係海底撈，有大行唱好，收報48蚊，升4.8%，係今日表現最好嘅藍籌股。好多股份亦都普遍走強，銀娛同金沙喺藍籌之中嘅升勢緊隨於海底撈之後，分別推升4.3%以及3.8%。物管股份亦都走勢理想，世茂服務同遠洋服務仲有永升大升6.7%到7.6%㗎。另外喺成本大升之下，多間嘅重型機械商相應都要加價。見到中聯重科推升5.8%，三一國際今日升咗3.2%，龍工同中國重汽就分別收升2.8%以及1.8%。今日嘅收市價 round 先到呢度，聽日返嚟再見。